加什么？有没有加特林呢？加特林就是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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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冒蓝火那个，哒哒哒哒哒。再打电话我试试嘛，我想试试我到底能咋的嘛。试试还是咋的呀？我买枪。买啥枪？我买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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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冒蓝火那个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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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。天他妈大着呢，没有加特林，没有那个玩意儿了。那我买个大号机。我操你妈！你他妈傻！我买把短枪，打个钉儿没问题的。短枪有没有问题？不钱，一百钱买就行。你一把多少钱？我买10把。你买那么多干啥呀？我买完了，你帮我想个办法，帮我给它组装成加特林，最好还能冒蓝火。哒哒哒哒哒哒哒，你把那打火机打都给我挨着防风的。哒哒哒哒哒哒。来，我告诉你地址，北方大街新手营，我在运输船上等你。去你妈的！